500位粉丝挤爆百货门口，一睹男神风采。演员许光汉拍《想见你》爆红到韩国后，人气飙涨，又红回台湾。안녕하세요, 배우 허광환입니다. 너무 감사해요. Come to here. 许光汉暌违4个月在台湾出席记者会，大受韩文宠粉丝。因为有不少韩国人特地飞来台湾看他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许光汉？很久很久。 前很久，想跟您相见，我是所帅，很帅。我是越南已经认识他的，我是看他的电影《越南你的婚礼》，六点多就到了，热情，对，因为已经4个月没看到他，必须要很早来。许光汉红到韩国去，接下来首部韩剧将挑战饰演杀手，和影帝赵正雄、李光洙精彩飙戏。지금까지 쭉 내가 다 보고 있다고 했잖아요. 경기부 데리고 와야 되는 앞에. 演杀手感觉怎么样？就是因为自己也没有演过啊，然后就想说可以去试试看，而且又是到韩国的第一次拍摄，韩国有时候也会在街上会遇到，对啊。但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就是因为有时候是因为工作关系去，所以就是比较不方便。 就是还是有透露上的一些问题。许光汉真的太帅了，下半年除了韩剧之外，还有台剧《正港分局》将上映，到处都有许光汉的帅气身影，魅力无法挡外。他也为粉丝特地练了魔法签名，可以花巧，简单签一下就好。魔法签名耶！多色新闻，徐荣志、王晴化在台北采访报道。